台湾新增28例本土确诊，创5月中以来新低。陈时中也列出环南市场复试六大条件。日本捐赠给台湾的100万剂 AZ 疫苗，驻日代表谢长廷表示，日方将在这两天公布后出货。香港七一袭警察扩大抓捕，学者分析，在中共国安法下，香港警民矛盾加深。中国轿车平台滴滴出行在美国上市不到几天，就遭中共网络审查。更详细的新闻内容，请锁定新唐人亚太晚间8点新闻。